他们可以把屏东的地方特色资料的收集研究，那么这个过程本身就是一个非常好的教育，因为在这个教育当中，老师不只指导他所有的资料，学生也不是在靠边站，学生也在参与在里面，所以这个整个是一个非常活的一个教育，活生生的教育，等于是走出教室外的，所以我们看出他是几乎是好像在写小小的论文，所以我们非常佩服，也非常赞赏我们的老师能够参与这样子，然后被国际看到了，所以我们老师真是太厉害了，我们同学也充满了求知欲望，所以才这样子结合的非常好。那么越在地化越有差异性的，它反而是越容易被国际化，所以大家不要担心说好像我们在台湾南台湾好像是人都看不到，好的东西人都看不到，所以我今天非常高兴我们的小朋友他们在这努力学习过程当中，他们完全 enjoy 在这里边，这个是最高兴的事情，他们在这里享受到学习知识的快乐，那这个才是我们最敬佩的地方。好，谢谢你啊，